大家好，我是老田。今天是绍兴自驾西藏的第6天。今天我们从雅江到巴塘，昨天晚上呢就入住在这个公路服务区，全部是这个来露营的。今天早上我7点钟起来一看，以为我起来的比较早的呢，大家基本上都走光了。这个是我的车子，本来这边都停满了车子的，全部走光了。这个是昨天晚上在雅江吃的松茸鸡，还有1多半没吃完，然后我就把它打包带回来了。加点面一起煮一下，做个鸡汤面吃啊。面吃不？还他妈一盆子呢，连汤带鸡还有好多呢。鸡汤炖好了，直接煮这个方便面啊。煮软以后呢，稍微焖一下就可以了。什么叫自驾游？就是住车里，偶尔自己烧一烧。到了当地呢，有美食去吃一下。好嘞，有汤有面。天宇，你多吃点这个鸡肉啊，还有好多鸡肉呢。咸蛋可以吗？正宗的松茸鸡汤面，香啊！比在外面吃的早餐好吃吧？现在开始准备出发了。今天我们是到巴塘，然后我们第一站是到理塘，就是一路的景点一路玩过去，还是走318啊。今天我们出发，天气好，天空太美了，蓝天白云啊。一共就是2根道，全部是逆行的。这个大哥一直在骂他们。90、89。趁着堵车来测个血氧，我看看他。89，正常的啊。我们来到了天路18湾观景台，这里海拔3990米。天路18湾是雅江境内的著名路段，现在站在上面看，依然是峰回路转，惊心动魄啊！天路18湾也称之为18拐，据说这个拐弯有18个。我们现在到腊子城山了，海拔4376米。昨天晚上我洗了澡，洗了头，今天早上也洗了头。刚刚4000多米的海拔，啥事都没有。我们已经爬到山顶了，给大家看看这个天空，你说美不美？看看这个洁白的云朵。我们到了卡子拉山了，海拔4718米。这里都是牦牛，会不会咬人啊？看着它吃的好香哦，香不香啊？这是一个牛头啊，绑在这里的，给点零食吃了。你们家是不是在这里的？呦，这头灰牦牛横穿马路，谁家这么多牦牛得多少资产啊？小白、小灰。我们终于到了天空之城理塘，已经过了中午了，都有点饿了，在理塘这边吃个饭，随便吃点吧。318此生必驾，看这家店人很多的，就在这里吃，随便点上2个菜，吃点饭就可以了啊。价格也不便宜啊。我老婆点的菜：木耳炒肉片、鱼香肉丝小白菜，不要葱不要辣。吃了一半才想起来忘了拍视频了。这个是鱼香肉丝。小青菜、木耳炒肉片，从这里一直往前走，就可以看到仓央嘉措的出生地仁昌古屋。这个里面不让拍照，我们逛一圈就准备出发了。这个是不是土拨鼠挖的洞啊？看不见。走了上百里的毛亚大草原，终于来到这一片，特别广阔，全部是格桑花，很漂亮。藏语里面把高山和湖泊称之为海子，我们所在的这个位置呢，是由上千个湖泊和高山组成的，所以说叫海子山。这里就是姐妹湖。在藏区有一个传说，2位善良的姑娘为救部落旱灾，化身2汪湖水。从此雪山脚下便有了2颗相依的蓝宝石，名为姐妹湖。下一站巴塘，今天晚上就露营在巴塘了啊，还有大概80公里路。我们现在在巴塘附近的一个服务区里露营。服务区露营有什么好处呢？就是洗漱特别方便，而且有热水。
还有呢，我们自己烧了几个小菜。菜场买了把空心菜炒炒，我老婆说要吃点素的。还打包了一盘肉，炒个蛋炒饭，简单的吃一口就可以了啊。今天视频到这里啊，感谢大家支持。